我们现在来拷贝这个 FAAC 的，同样按3键，再按第2键3次进入拷贝状态，红灯闪烁。我们来拷贝 FAAC 1键。蓝灯闪烁，表示识取代码 OK。现在你存入你想存入的按键，存入第2个按键。蓝灯熄灭，表示存储 OK。